我八年前的思维就被黑人渗透，即使周遭没有人相信，抑郁后还是觉得胜利的日子将近。那些人我都懂，也明白他们装逼。闻到香气，我刚拉翻整个椅子，差点往后倒，这样超危险的。要不是无欲无如，我哪有今天？阳世很多时候真的不如阴间，珍惜当下，不可以追求新鲜。生活在这地方的人都去了金边。帅啊，走。谢谢。所以里面有吴玉如的这个人名吗？对，他是谁啊？介绍一下。吴玉如是我的制作人，来录音我都是去他家住。我其实上一次就是录音录到很累，一些平时的工作也在纠结着我这样子。我那时候一到他家，我就受不了，我就直接哭，我觉得很累。我就说，我不知道我做这件事情是不是正确。啊，他一定很支持你啊。他就说他相信我这样子，一定的啊。那我觉得他听到这个歌，他一定会很开心。还是不会不会不会，我觉得很赞的，因为我的角色也是那个吴玉如嘛。对啊，平时大家嘻嘻哈哈，但是如果他们唱到我的名字，或者是上舞台上颁奖台讲到我的名字的时候，比什么都还开心的。然后看到你可以做得很好，真的就是这个很难形容。到台下无法讲那么恶心的话，但就觉得。哇，就真的很赞这样。我这首歌的副歌，那是我妈跟我讲，她说，你知道为什么婴儿一出生都要大哭吗？因为他们知道他们要面对这个世界，很残酷的。对，世界不公平，变得逆来顺受。我八年前的思维就被黑人渗透，即使周遭没有人相信，抑郁后还是觉得胜利的日子将近。那些人我都懂，也明白他们装逼。闻到香气，安慰自己历练稍微丰富。那种裤子太紧，快过来帮我调整松度。不特别提，将收到的善意都涌入。环境险恶，善良的我必须 hold 住。兄弟你别气馁，像摇晃汽水。幸好他们走错路之前，我早就拒绝。要不是无欲读，我哪有今天？阳世很多时候真的不如阴间。珍惜当下，不可以追求新鲜。生活在这地方的人都去了金边。大家眼中我像发疯，对着空气演讲。新年的 better days， 我正在前往。从没什么事做到，没事你先忙。有个地方可以睡很久，那里叫天堂。我并不孝顺，眼泪总是没忍住。如果把家里撑起来，那样会很酷。我在外面迷失方向，还知道认路。他们怕没人陪，我在意胜负。不想面对世界，依然都是苦生。不能选我，不能选择我的出身。你找困境，老房子期待独耕。不能选我，不能选择我的出身。不想面对世界，依然都是苦生。不能选我，不能选择我的出身。你找困境，老房子期待独耕。不能选我，不能选择我的出身。成跟家人，那些我可在。珍贵的礼物，谢谢你愿意割爱。The life choose me, I didn't choose the life. 我就是一直追逐前面的车牌。你知道每天我多么幽闭，我希望早日带着我的舅舅脱离工地。懦夫们都跑光了，剩几个真的兄弟。你那么想听 represent， 那我来自中立。respect， 我不是 Fred， 我是 Emily。OK， 谢谢松露系饶舌歌手。我觉得他的整首歌的 flow 编排是让我很舒服的。我觉得他对 beat 的理解是很懂的。他除了他会用 auto tune 唱歌，他也可以唱这种 beat。对啊，这种人是就是很适合参加这种比赛的。在你中间那边，你可能 you know 一个小小的失误，但是后面你又救回来，就是在最后你又再回来。其实我觉得我已经有一点忘记，就是你有失误的这个。部分我刚拉翻整个椅子，差点往后倒，这样超危险的。有我扶住你，你有扶住我，谢谢你。迪拉摔了会很严重哦，牙哥，抱歉，真的是我也没想到，我总会忘记那一句。对对对，真的抱歉。可是我觉得又有点开心，至少没有浪费我那一天的眼泪。真的是 Holy God 仔 ，Holy God 仔。我今天唱这首歌的时候，我一直在提醒自己，要不是吴玉如这句话，绝对不能忘记。真的，因为我这句话忘记的话，这首歌就没有意义了。